如果只能选一样物品放进我的包里带出门，那我绝对会选择我的梳子们。因为我自己的头发是有接的成分的，所以我今天给大家选的所有梳子都是接发可以用的，包括这几个特别好用的发型神器，我也一起分享一下。首先，赫格利这个魔术梳，我觉得是接头发新人啊用着最舒服的一把，因为它这个齿儿很软，就哪怕梳到结上也不会扯得很痛，然后它会直接顺下去，再加上它是有高低齿梳的，你这样按摩头皮的时候很舒服。如果你洗完头或者是日常你头发就爱打结的，用这个开结是非常顺滑的，一点都不疼。然后这把大的我会放家里用，像我出门的话，经常就会带这两把小的放包里，非常方便。然后这把也是赫格利的，它是一个猪鬃毛的气囊梳。有猪鬃毛的梳子，就是你顺着头皮啊往下梳的时候，你头顶上的油脂它会能给你带走一点。而且我觉得梳头顶的话，它的蓬松度会比较好一些。但是这把猪鬃毛接发的姐妹可能没有办法一梳到底，因为它还是稍微有一点点挂接口的。但是呢，它有个特别好用的点，就你洗完头发的时候，在发梢抹护发精油，因为护发精油它有时候啊可能会出现结块的情况，就用吹风机和这把梳子一起啊，把你的头发下面整个给它全部顺开，就你吹出来的头发又亮又有光泽。我经常用它梳过头发，下面的卷啊就梳出来会非常的有光泽，而且很弹。这两把是 Caramel 的松塔梳啊，它也是这种带猪鬃毛的，我当时完全是为了颜值买单的。这个小粉色特别可爱，它上面是这种磨砂的，然后带小泪泪，很像我们用的那种海盐沐浴露。而且出门的话拿这种小梳就比较方便，就特别适合有刘海的姐妹去这样给它梳一下。而且这把梳子我拿回来之后，发现它没有赫格利的这把勾头发。如果接发姐妹你想买一把这种猪鬃毛的，我觉得这个真的还不错，是可以一梳到底的。我感觉是因为它这儿有个10度的弧形啊，就这样梳的时候特别贴合头皮，然后接发的部分正好被它给隔过去了，就非常舒服。但是这把梳子我不太推荐那个头发非常厚的人用啊，你可能会觉得有点用不上力，可以做一个睡前的按摩 SPA。而且它梳完之后，整体头发我觉得是非常蓬松的，长得也是蛮漂亮的，我觉得大家可以去尝试一下。下面这两把是 Wet Brush 的气垫梳啊，我当时也是为了这个颜值买单。它这个齿儿也是非常软弹的，干发湿发都可以用的，梳头的时候不会扯得你头皮疼，就是能很大程度的去减少你的掉发。而且它因为它比较软嘛，所以你梳的时候也能很好的避过我们这个接发的接口。还有这种 mini 便携版，就小小一个塞包里，我真的是非常爱买这种便携的小梳子。然后这个夹子也是我最近淘到的一个盘发夯物，就我之前从来没有想到过这么一个小小的夹子能够把我这么长的头发全部夹住。我当时第一次夹的时候都惊呆了，我那么扁的一颗头，竟然能打造出一个非常完美的高颅顶。它的方法也很简单，把头发给它扭。是不是很好看？就是一个扁头突然就变成一个大圆头，而且很方便，这样甩头它也不会掉。我感觉以后我要是有什么活动的话，可以这样直接就上场了，真的好圆。我里面是没有垫任何玉米须的。然后从正面看，美这也很好看，整个人看起来很高质。它图案也很丰富，我买了一个这个小星星，还有我头上的这个小蜜糖橘的感觉。然后就是 Teletext 这个发圈，就大家应该能看到我手上常年啊都是有这个发圈的。我会买很多，然后放在那儿囤着。像这个是小号的，我觉得比较适合小朋友或者是头发比较少的姐妹。这个就是大号的。我很爱买这个发圈的原因就是啊，你像我这个已经用了差不多2个月了，它整个还是很高透高亮的。像我之前买那种发圈，可能1个月就发黄了。这一盒里面是有2个，这2个我基本上都可以用1年。因为它颜色做的也是很糖果、很夏天的。我有时候就会拿它当一个手串啊，比如说我今天是这种粉色的吧，我就会这样搭一下，然后让它跟我的衣服比较配一点，我觉得挺好看的。然后这几把梳子啊，我全部都给我身边不接发的姐妹用了一下，她觉得最舒服是这个松塔梳和魔术梳，正好是一个带猪鬃毛的，然后一个是可以开结的。OK， 这就是我平常做造型经常用的一些小工具们啊，希望这期呢可以让大家有一个更多的选择。